看这个是用盆子种哈，因为这个盆子有很多缝隙，所以它有很多侧芽，这个也是侧芽，侧芽，对吧？这是用有孔的塑料盆种的话，到处都可以长侧芽，对吧？这个也是。然后呢，这个前面也可以长一些侧芽，侧芽，还会长一些苔藓，这个边上也有侧芽，这个。毛发卷卷的，还挺有意思的。然后这个是用木板种的鹿角蕨哈，那它会也会长侧芽。你看这个小的，这就是小的侧芽。你看这个木板上也能够直接长侧芽，这个边上也可以长侧芽。它还有很多大的侧芽，你看，这个拍一下木板的后面哈。你看，这个木板的后面也可以长侧芽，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侧芽，对不对？这也是很大侧芽。然后还有两个很大的侧芽，一颗两颗，就是。不管你用什么材料种，它都可以长侧芽，是不是？因为它这样子挂的话，它没有靠墙种，所以它后面也可以长侧芽，很有意思。看，这个也是用那个8寸盆种的，然后里面都是椰子壳嘛，然后它自己种自己的。沿着这个缝隙啊，长了一堆侧芽，那就非常有意思了。因为它是一直是这么放的嘛，所以它底部没有长侧芽。我把这个吊起来的话，它底部也会长侧芽的，很有意思。